我的天呐，这卡核心、显存全部被调包了。今天这张2070是网友在闲鱼上卖掉的，然后买家那边收到显卡说点不亮，然后就给他拒收了，拒收然后就退回来了，退回来然后他自己上机也试了一下，也是点不亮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卡到底怎么了。我们先测一下有没有短路，先看12伏正常，然后两个外接的，第一个正常，第二个正常，然后看一下复位正常，时钟，不会吧？两个时钟都没有数值，不会是核心没了吧？我看下面是有核心的呀，那我们赶紧拆开看一下是什么个情况。我的天呐，这卡核心、显存全部被调包了。这个核心一看就10系的嘛，20系晶体很大很大，然后显存这些显存全是歪的，各种型号拼凑的。这是个 GDDR5的三星的，这是个海力士的，这海力士的，这三星的，各种显存拼凑的。我的个天！那这卡咋弄呢？这个还修不修了？最值钱的两个东西全部被调包了，都是坏的，肯定都是坏的嘛。那我去问一下网友，看怎么来处置这卡。网友说让我先把这些废件拆下来，看看这个板子坏没坏。如果板子没坏，他准备去淘一个核心来装，那这个成本有点大哟。这真的，这个更离谱的事情来了。这核心我已经 BJ 已经加到500度了，它都不下来。最后我发现下面是用胶粘的，你看一下，这核心、显存全部都用胶粘的，根本撬不下来。周围吸什么都化了，它就是不动。最后一撬，发现下面有胶，然后这个核心500度已经鼓包了，完全鼓包了，把它撬下来了。显存也是，每个显存下面全是胶。我的个天，这些显存，你看一下这些显存，每个显存中间都是胶，用胶粘在上面的。我现在来处理这个焊盘，我都不知道这板子还能不能用。刚才已经加热到500度了，弄了整整2个小时，稍微把胶除干净了一点。现在我们把焊盘处理一下，我看这边还有很多吊点，我都不知道这板子还能不能用。这边很多吊点，我们先把焊盘脱平了再说。好了，焊盘我都脱平了，然后这个位置掉了2个点，然后这些地方因为刮胶的时候到处刮烂了，有点漏铜，所以说整个这个区域要做一下绝缘，然后这些点要补起来。其他的暂时没有发现问题，那我去显微镜下把这些都处理完。真的，这些人太可恶了。好了，花了一点时间，这些焊盘的吊点、氧化、漏铜我全部都处理好了。那我们现在裸板来上电，看这些供电齐不齐全。如果供电齐全了，就可以来装核心显存了。好了，开机，我们测一下供电，1.8，1.8正常，这个是1伏，1伏也正常。然后显存供电正常，核心供电也正常，那应该没什么问题。这个是5伏吧？哦，这是3伏，这边才是5伏，都正常，没有什么问题。那可以装核心。等了3天，网友把核心、显存都买来了。那我们现在先把核心给它干上去，先看能不能认卡。好了，核心已经焊上去了，我们赶紧来测量一下。先看1.8、260没问题，1伏还有11个也没问题。显存有30多，没问题。那我们赶紧上机，看它能不能认卡。20系不装显存是可以亮机的，我们看它能不能亮机。好了，装上主板了，我们准备开机。我们看一下它能不能点亮。
我已经感受到核心的温度了，B29299，OK，屏幕已经亮了。那接下来就是把8个显存给它装上去，因为我也不知道它之前是什么显存，我先装美光的嘛，装8颗美光，他买的就是美光。装完了如果不对，我们再改配置电阻。显存装好了，然后我看了这个板子上的配置电阻，它原卡应该就是美光，显存。那我们去扫个显存，显存如果不报错，我们就装起来进系统测试。开机。啊，居然有显存报错，我还以为一次性能搞定呢。赶紧看一下结果。第一这个显存报错，那我们只有把第一先拆了，拆了换一个。第一这个显存我已经换了一个，我们再来测。好了，这次应该没问题了。OK， 那我们装起来进系统测试。开机。跑上了2070 G 加8个 G 的美光显存颗粒，然后我们先跑个甜甜圈看一下温度，如果温度正常，我们就跑压力测试。跑了几分钟，温度60，应该没什么问题，我们直接跑压力测试。开始。压力测试也跑完了，通过率99.5%，还可以。那这张卡就彻底搞定了，但是它的花费相当的高啊！它显存加核心买成650块钱，加上我的维修费300多块钱，这卡就花了1000块钱，还有运费，唉。